你绝对没有见过这样的阿鲁。随手掰下一根树枝放入口中，响指一打，一根天然的雪茄就出现了，男人味直接爆表。这就是美食猎人的剧场版，也可以说是美食猎人的前传。故事开始，一只捕获等级为3级的蝙蝠蛇，大舌头滋溜一甩，吓得贝克和阿鲁苍忙跑路。贝克为了自保，不断射出弹弓，但攻击力却低得可怜。逃跑期间，贝克问阿鲁为什么不一拳打死这条蝙蝠蛇呢？阿鲁解释道，蝙蝠肉太难吃了，自己是美食猎人，轻易不开杀戒，只要开杀，那就一定要吃掉猎物。可蝙蝠蛇却不打算放过二人，无奈之下，阿鲁用上了电击枪，蝙蝠蛇浑身一阵酥麻，最后瘫倒在地上。随着两人继续前进，大山里有很多珍贵食材，阿鲁边走边吃，但凡咬得动的，他都得尝上2口，其中就有价值1000万的巧克力蘑菇，还有号称3秒就能毒死大象的剧毒蘑菇，看得贝克头皮直发麻。但这也让贝克确定了阿鲁的不凡，因为跟在他的身边短短半天时间，就收集到了各种平常见不到的食材。想想那些还在饿肚子的村民，他也想变得如阿鲁一般强大，让村里的人们过上没有饥饿和恐慌的幸福生活，于是便当场恳求阿鲁收他为徒。可阿鲁并没有立即答应，反而是将贝克带到了一只身高3米的野生长腿羊面前。既然你想要拜我为师，那就用你的方法证明给我看吧。看到尖嘴利牙的长腿羊，贝克根本没有与之战斗的勇气，他的第一反应就是掉头跑路，而他也只会跑。当初村里惨遭5头怪入侵时，他就是靠着强大的逃跑能力跑出来的，自己瘦小羸弱，怎么可能是这种生物的对手？但这时，贝克随身携带的美食图鉴却掉到了地上。贝克突然想起了书上的记载，山羊的体魄虽然巨大，但是它的四肢却过于细长，非常容易失去平衡，于是便果断向着悬崖纵身一跃。贝克从悬崖上滚落，没有受什么伤，但追着他一起跳下来的长腿羊却因为四肢承受不了体重，在强大的冲击力下倒地不起。看到瘦小的贝克竟真的击败了不可能战胜的对手，阿鲁都觉得十分梦幻。可很快，他的目光就被长腿羊肚子上的伤痕所吸引，表情也变得凝重起来。事不迟疑，两人继续启程，很快便抵达了男孩的村庄。然而这里却好似截土一般，毫无生命气息。男孩心急如焚，他拼命地喊着，好在村民只是为了躲避怪鸟的袭击，全部躲进了地洞里。随着两人将带回来的食物分发给众人，不一会儿，村庄内响起了久违的笑语。可是好景不长，食物的香味引来了5头怪鸟，那是他们挥之不去的噩梦。虽有阿鲁在，可村民们还是下意识的逃跑。半空中，一只5头怪鸟从天而降，阿鲁则是舔了舔嘴唇，他迫不及待想要尝一尝5头怪鸟的味道。可在怪鸟5颗头颅的轮番进攻下，一个大意，阿鲁被狠狠击飞，最后还被怪鸟一爪拍入地面。一时之间，阿鲁竟落了下风。怪鸟一爪一栋小房子，村民们看着头皮发麻，不由得对阿鲁的实力产生了怀疑。看着怪鸟的5个脑袋，阿鲁决定重新调整战术。虽然脑袋有5个，但是他的身体只有1个。他找准机会，屈身逼近，打出此生最强一击。村民们都惊呆了，缠绕他们的噩梦终于结束了。然而此时的阿鲁却是一脸凝重，事情还远远没有结束。本该生存在冰山中的5头怪鸟不应该出现在这里，一定是有强大的生物将它赶出了原本的居住地，而凶手大概率就是传说中的猛兽象熊。据说他一生大半时间都在洞里休息，几十年才出来动一次，为了下一次睡觉捕获猎物，吃光眼前一切可吃之物。而之前遭遇的蝙蝠蛇因为太难吃，被象熊赶出了原本的居住区，野山羊则是差点成为他们的食物。由此可见，由于象熊可怕的破坏力，美食图鉴都将其列为禁忌。要不是阿鲁见多识广，村民们都还蒙在鼓里。原本一只5头怪鸟就让村民惊恐万分，听说了象熊之后，村民们直接放弃希望，原地等死。可阿鲁却在这时流下了口水。别人看到了象熊的强大，他却看到象熊掠食期间积累的各种营养和脂肪，这样生物的肉完全就是浓缩了大自然的美味。于是第2天一早，阿鲁就告别了村民，缓缓朝着雪山之巅走去。而就在这时，贝克不顾母亲的阻拦，毅然决然来到阿鲁的面前，他要和自己的师傅一起去狩猎象熊。